其实哦，你看做演员的，其实每一档戏大家演员重新组合，很有缘分的。像我跟亚兰姐算是主持节目，算有缘分。我们啊、曾经做过一个节目，现在又来这边合作，对，已经算有缘。可是你们更有缘，嗯，因为从连续剧啊，然后舞台剧啊演出，常常就会回在一起，然后重新就在一起排练，那个真的是。歌仔戏就是一个大家庭，讲起来有时候可能比自己真的家人在一起的时间都还要多，嗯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其实一年365天，我记得当时洋团正兴盛的时候啊，哈，差不多300天在一起。所以洋团是啊，杨丽花洋团长，对，对是，哦，洋团在你们300天在一起，嗯，一对啊，因为一年如果说5档6档戏啊。啊，我都说3-4档而已，欸。没有，那时候又还有几个短那戏呀。啊，你是后来才进来的空降部队，讲那么多。对啊，比我早进来也没有比我好。啊，什么？你说什么？现在不是默契大考验吗？我是故意不想红的。本来我还没进来之前要栽培他当小生呐，啊。哦，是哦。啊，他说他不要了，他要演小凤仙那个啦。哦，是哦，为什么？因为那个比较像我的个性，因为他做修仙，把酒都在吊时间，当，我感觉，哎，对我来讲有点，哎，高难度的挑战，哎，但是我真的扮起来很帅。哎，你看三花，人大家都用手提，爱用卡夹，这手才能灵活啊！我能夹住吗？其他想要摇就对了啦。哦，所以磊如就是自己个性是比较开朗活泼的，他就不想一天到晚就是扮公子啊，扮什么的，你想要自在一点。是的，我记得有一场戏啊，就拿那个扇子啊，小生啊，一个开始安尼挨嘞挨嘞，阿过来。为后边夹的，我就在那个回廊自己走了差不多快10次，走出来跟你刚才一样，港卡港旧，哎，了解我。是是，哎，欸，那你们分别跟亚兰姐认识了有多久？嗯，当初那有什么当初相这个认识的故事？哎呀，这话要讲透机啦，目屎都飞袂离。我跟你讲，我记得当初呢，我们那个哎，欸，那一档戏是那他那个角色是我同学演的，嗯，跟我是同一批的。然后空降部队就来了，就把为什么？凭什么？对啊，我也想说凭什么？凭什么？他是新人啊，我们都至少已经学了3年的戏啊。是啊，哎，一定是学弟学妹，那啥没冒光背，潜规则啊，潜规则。哎呦，干嘛这样？干嘛这样？但是后来啦，他那个角色哈，要耍刀弄枪，吼，嘿，阿妈给就追耍剑哦。耍剑，你真的要耍剑吗？第一场就耍劍。既然你要耍剑，我就让你耍剑吧。啊，那场吼，我在想，要是我的同学演的话，他会很惨。哦，是哦。也跟你抬个，哎呦，老会老弟。所以呢，其实看到亚兰那一场戏之后，我就安慰我的同学说，不要难过，下次还有机会。还好这次不是你演的，但是他真的演的，第一进来，然后他也不怯场，然后就把那个角色诠释得很好。哦，那可是他刚进来，你有没有开始说？这是一定要的嘛，对不对？把他气也压下去啊，对。没有说压啦，会感觉，好像跟他就是有点新来的，要不要给我倒一杯水还是怎样？哎，他们是不会这样的，他们全体都不理我。哇，那个压力很大。你这样就够 Q 吗？我哪能没记得？哦，那就得几块钱。现在我们两个不是最好的吗？那是现在，啊。可是我们天蝎座从来就不怕这种的。对，就是啊。但是我忘了天蝎座很会记仇哎。没有开玩笑啦，其实人跟人相处哈，哎，卖公相处固有感情啦，其实到顶固会怎样讲修灾星啦，啊，其实他真的是有那个本事啊，就像。我常常讲说啊，想我不爱演小生的啦，我若要演小生，那有真亚兰。但是故事真相不是安尼啦，拍死。是是是，哦，那哎。佩云嘞，佩云，你是什么时候认识亚兰姐的？我认识亚兰姐，其实当中就是我的前东家，郭春美小姐。伊有参加龙飞凤舞演出，啊拍一支电影。啊，伊当初阮都伫台北，一个百货公司吧，诶头前大舞台要表演。哦，你迄阵你有哦？对，我哪唔知？啊，伊当初那亚兰姐去做主持人。亚兰姐去做主持人。对啊，我都看到，我都出兴奋诶。我好像去特别来宾吗？站台而已，因为只要有歌仔戏找我去，我都会去。我就希望说，透过不同的管道让大家看到歌仔戏，是，所以我是去挺那部电影的。哦，对，然后就看到他，我就觉得好开心哦，我就跟他讲说，亚兰姐可以跟你合照一下吗？这是你当年的妆是不是？
啊，对，舞台妆，舞台妆，现在有没有稍微改一下？有，因为这妆容画的有点太硬了，那个外台戏的外台戏的画法，外台戏的画法，它不是电视剧的，不一样。对，然后这一张照片我就把它保留下来，等到比赛完了之后，刚好就是我们已经正式的进入我是杨丽花，然后在杨阿姨的旗下，我跟亚兰姐生日，我挑刚刚这张照片洗出来啊，这一张卡片送亚兰姐的生日礼物。你妈没给啊！我所有的生日礼物都是谁给我收走了？我从来没看过，要不然我怎么可能看到这张这么讶异呀？真的是，一定是小爱。等一下，我来伺候他。所以当初问雅兰姐，我刚刚说，哇，好开心，好兴奋，因为当初问的都常常看杨阿姨的戏，但当我看到雅兰姐跟丽如姐，我就心肝是讲，我哪有一天我哪当要去电视台跟因到底合作？比如说我做小角色啊，给滚啊嘛好，我也很开心呢。对，你说你以前在演外台戏，或者从小对演歌仔戏有兴趣，也学过很多年。那你看他们电视上的演出，你觉得有什么不一样，或者会很崇拜吗？说哇好漂亮，还是说哇好帅，还是应该不是说他们穿得很漂亮还是干嘛，是应该是说演技，因为演的物件他们比较收敛。注重的就是脸部的表情，然后眼神。外台跟电视的表演方式。哦，你是外台是舞台的哈，就是比较夸大，因为你不夸大，后面的观众看不到你。哦。变成你呐，安尼比袂用，就一定要安尼比，观众才看得到你的动作。哦。对。连那个妆也是啊，他一边画的那么浓啊，但是我们电视上就没有。不行。就会画的。是是是。对。哦，所以看他们就哇，就很羡慕啊，然后的。心里就想咧，就起伏很大，就欢喜，就想要跟翕相，啊，佮唔敢讲，然后佮拜托别人家讲，哎，干嘛敢来跟你翕相？佮我要惊死，惊讲伊也甲我讲，哦，我不要哦，啊，我就足受伤诶。后来他就参加了《我是杨丽花》的比赛，是，而且拿到了第一名。是哦，你那时候比赛是比什么？钟馗假妹。你演妹还是演钟馗？钟馗，生旦净末丑的净，花脸。你一个女生，你可以歌仔戏演钟馗哦。我也演关公啊。哇！你干嘛吐血？你在吐血？你在喷火吗？你在吐血？你在吐血？哎，我演到周星驰那个戏。可是你这样也不错啦，架势还可以啦。哦，对对对，然后就进来，先进来杨丽花歌仔戏演忠孝节义。再到陈亚兰歌仔戏来演嘉庆，这样嘉庆君有台湾，哇，所以不选不知道，选一个你看新人一个小女生，然后进来可以演男生演女生演钟馗，哇，什么都能演呢。外台戏就是我比较喜欢就是长新的角色，就是什么新长新的角色，哦，长新哦长是新的，是可能别人做不到的东西，我比较想要去学，然后想要去演。的，感觉想要挑战自己吧。的高难度的动作，我嘛想讲，哎，我家己要做看卖，我不要用替身来干嘛的，我不想。哦，哇哦！年轻人，你在迷惘吗？听我一句话，少奋斗30年，让老师帮你指点迷津，从躺平族变成人生胜利组，跟着星象趋吉避凶，让我为你面对面算命。年轻的朋友，想让命运好好玩的大师帮你算命吗？详情请上脸书官方粉丝团。